鹿的寓意是什么呢？鹿寓意着健康、爱情，在古代它被视为神物，人们认为它能带来幸福和长寿。古人婚嫁的时候，男方要送给女方两张鹿皮作为聘礼，来迎娶美丽的姑娘，所以它也被人当作爱情的象征。鹿还象征富裕，鹿谐音鹿，取高官厚禄之意。梅花鹿更是与梅花榜有一定联系，象征着读书人成名高中。鹿还与鹿谐音，树鹿并驰畅行无阻，寓意为一帆风顺，四通八达。另外，在中国古代文化中，鹿还是权力的象征。汉书卷四五蒯通传，且秦失其鹿，天下共逐之。注张燕曰，以鹿喻地位。